发动，经历本来不一样的困境，讨厌东升西落，生瓜不会把你证明。不同环境，别人不一样的心情。那段树叶被人高个眼光本来肯定。我已经33，一双眼睛33，看看我的还能发力翻过几座山。我已经33，已经33，来发的讲33，毕业擂台赛。我已经33，一双眼睛33。我希望我的生活跟现实关一样美。我已经33，已经33，我写的来在辰光已经一去不复返。有人晚婚结婚，有人打算离婚，有个夫妻来在已经开始分满干困，有人3个想报个福，求个安稳，有人寻个工作就爱那个思考，一数人生翻来介少个梦想，你晚婚失意，但是闷闷思考，单单还有几个10年，为子要娘，为子写人，为子房子弄里，带来现实生活只得放弃正义。哎，物价越来越贵，没工资发涨，假皮领带版做的样子还不像。来在中国各拉自家跟人高不一样，但是看看自家是在哪哈比的 F 出枪，些人也不起，生病生不起，加把雨加不起，跟没距离比起现在我也发不起。我已经33，一双眼睛33，看看我的还能发力翻过几座山。我已经33，已经33，来发的讲33，毕业擂台赛。我已经33，一双眼睛33。我希望我的生活跟现实关一样美。我已经33，已经33，我写的来在辰光已经一去不复返。困觉起来发现有了海了，对方不带半夜三讲我是根本困不啦。男子理想想门在代志应该那哈娱乐用来子根本没办法。到底聚一起来3万3百，也发现的也弄带几滴药力为一告白。一杯咖啡驱逐敌人驱逐压力，别人努力就是为自己给出发的。单位同事没本事只会怕马屁，一日单要给批单是蛮会装逼。常常被会弄得自觉心里想一百起，真想一记头顶去光汉子来三个脾气。怕出舒适圈，怕习惯，怕输给时间，所以不想留给遗憾。既然没有能力去改变这个世界，那就不要让自己在这个世界里面糜烂。先学会爱自己，才能够爱人，更不是一味的渴求佛拜神。就算是找不到成功的脉门，我只想做自己，哪怕别人眼里的怪人。那么做了就不要害怕失败，那么错了失败了又能如何呢？就像蛋宝说的，一切都是过程，又或者再挣扎也永远无法获胜。我已经33，一双眼睛33，看看我的还能发力翻过几座山。我已经33，已经33，来发的讲33，毕业擂台赛。我已经33，一双眼睛33。我希望我的生活跟现实关一样美。我已经33，已经33，我写的来在辰光已经一去不复返。